惊险车祸，先来看到的是高雄左营区发生一起惊险车祸，一名谢姓女子变换车道的时候，疑似没有注意到来车，直接与快车道上的修理车相撞，造成了王姓男子的车辆四轮朝天翻覆在路中央。另外呢，是在国道北向331公里处，也同样发生了追撞事故，一台载满了稻米的半连接车，疑似是没有保持安全距离追撞前车，结果呢，稻米洒在车道上，一度瘫痪交通。修理车直行来到路口，自小客车突然切进来，撞个正着。行进中被猛力一撞，整台打滑失控，车身倾斜，稳不住腾空翻滚两圈，撞上分隔岛后重重摔落180度，横躺路中央。第一时间，车上夫妻档爬出车外，由救护车送医。哎，阿卡给他电过呀！重回现场，车头撞毁，零件喷飞路边。事发在高雄左营区新庄一路口，8号中午11点多，70岁谢姓女驾驶从慢车道要切进快车道，疑似没注意后方有车过来，与修理车发生碰撞，修理车撞到四轮朝天，车上夫妻因此挂彩。姓王男及车上乘客妻子，脸部、手部擦挫伤。九侧子皆为零，双方的肇事责任尚待厘清。同样追撞车祸也发生在国一北上仁德战备道路段，整条路上满满稻米，交通一度瘫痪。肇事的半连接车驾驶疑似没保持安全距离，追撞前方大车，两车翻覆，车斗上稻米洒满车道。两车均翻覆，占用外侧车道及路肩，两名驾驶均仅擦挫伤。详细肇责有待警方厘清，但车祸造成国道满是稻米，影响通行，为此动员人力展开清除。记者台南高雄综合报道。